皮肤状态，还有她脸上就是那个斑块啊，就是这里都淡了很多啊。我之前就是跟她拿了那个淡斑的嘛，还有就是我们加的那个胶原蛋白，让她一直坚持喝。麻姐换个衣服嘛，我们的呢还是比较高大上的哦，有咱们的那个。从来都没享受过这些。今天好好享受过，而且你好好体验一下，因为这几天我们不是那个公司头的老师下来了吗？给我们把我们的技术啊专业度那些都有教了，我们天天都在练，看哈你要给我们反馈一下弄得如何。人家我们那个老师做了几年了，在美业快10年了，真的手法那些各方面可以。好好体验啊妈，我去给他们推背去了，还有在等到推背。这是妈妈刚刚做完的一个效果，你感觉背过好多了，你站起来看看，等下弄好站起来看哈，给大家看一看啊。嗯，可以了，看，现在给大家看一下啊，你莫笑那个蹲哟，到时候给你弄哈。嗯，感觉如何嘛？感觉很好。我还觉得我现在应该跟原始设计的应该有进阶嘛，可能三五天要来。哎呀，到时候回来带生儿了，随时再来弄起。嗯，是。哎。爹。啊。啥子东西好了？还为止你给我拿的那个啥子？你还拿点嘛？那个。上回拿给你拿的胶原蛋白肽，你喝那个是不是嘛？啊，我记得了。啊，就是那个啊，那种。嗯，到时候再拿几盒，多拿几盒上去喝嘛。多拿几盒上去。哎。胶原蛋白肽。我认识，我记不到名字。嗯。到时候给你。哦，就是这个，就是。嗯，就是这种的嘛。嗯。所以说，上过点年纪了，就是。嗯。我看到这个了，我也看到。到时候给你那些姐妹呀、闺蜜呀那些。你耍得好的多介绍介绍哈，你说喝的就是我女儿那个。还有就是飞去帮我给你拿点那些擦脸的多用哈，用起来。要的呀。嗯嗯。哎，其实我感觉那个在镜头上效果还不是明显，就是看你本人都还有那个些，可能是我手机有点撇的原因，都拍的还不是很那个。如果就是看本人哦，那个效果还要明显一些，比你就是来的时候做完的时候。嗯。我妈妈刚刚洗完脸啊，然后木材的妈妈阿姨也过来了啊，我就让她也过来体验一下啊。就是，看到你妈妈这个脸色一下都变了啊，明显的感觉啊，肥了一个肚了。对，我还是在镜头下看起效果还没得明显，就那边看可以直观的看到。嗯，直观的看到就是真的是肥了一个肚。对，等下给你弄一下，享受一下，好吧？肥一点，哎，可以可以的啊。好了，这会儿呢就去给那个木青的妈妈阿姨做脸了啊。今天视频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了啊，拜拜。